嗨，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！说学逗唱的哥哥来啦！请别忘记订阅我，并按下小铃铛，不要错过我们的精彩节目。今天是5月1号的凌晨2点19分，来天津的第一天，有些兴奋的睡不着，开了一个小台灯，但是我睡不着呢，也不能让那个货好过了，就是那个货。起床了，起床了！我给你唱首歌。小螺号滴滴地吹，海为了纸飞。这次天津德云社开业，张鹤伦、郎鹤炎这对搭档也一起来到天津助阵演出，又开始了两人的同居生活。第一个晚上，张鹤伦就没安好心，第二个晚上又会发生点什么呢？来天津的第二天晚上，今天晚上我是很困的，但你们听听这呼噜声。我害怕鬼，但鬼没伤我分毫，我就害怕他，他让我半夜睡不着觉。起床啦！这真是一对相爱相杀的搭档。作为6队的队长和队副，张鹤伦和郎鹤炎这几年也是德云社的知名演员了。郎鹤炎好脾气，张鹤伦没少欺负自家的大黄。罗哥，这哪年代的？这个1400年前的，这个呢，罗哥？这个1200年前的，这个呢？这个500年前的，这个呢？这个10000年前的。干啥呢？这是啊？别说，小白和大黄感情真不错。2021年4月，郎鹤炎过生日，张鹤伦组织6队队员一起给搭档过生日。你看，过生日啊，就应该有个过生日的样子。我们还租了一个蛋糕，租了，好家伙，发票还在上面。因为这蛋糕太贵了，我们这经费也有限，人员也有限，实在是。你们人员还有限啊？每个人都出来2、3回。按理来说，本来我设计的是一个人演一个角色，后来结果一设计发现这个角色实在是太饱满了。然后其实我还设计了好多，给他设计一个35岁啊，说有一个婚外情，结果他不让演，他说别演，那个万一是真的呢。够讨厌啊！后来一想，算了，这是我们尊重本家的意愿。你们还尊重本家？对，按照本家开心嘛。好家伙，我母亲产后风40年了都没去掉。啊，这都不好来着呢，每个人都坚持着演完的。啊，今天真是一个好日子啊！老郎的生日，昨天。那么，那今天因为今天有演出嘛，我们就今天来过。今天本来啊，我们就想怎么过这个生日呢？我说这样吧，我编排一个节目，咱给老郎过一个生日。然后今天我们就提前来后台，把这个作品啊编排了一下，然后我就编排了这么一个节目。其实最开始起这个名字的时候啊，就我俩来演，我说我俩就演一个吧，就写这么一节目。到后来我说得热热闹闹的一块来一个多好啊！然后这些人啊，真是个个都是这个出类拔萃的，你看演技也特别精湛哈。这个我也没想到的哈，这个每个我也没想到，对，可能这是今天里面最阳光帅气的郎鹤炎。我小郎今年也20了，我也想有自己的女朋友。我觉得就我这个版本的郎鹤炎还是比较好找的，不用你说，跟我一块在一起。呀，弟弟，哪了？往后坐，哥跟你聊。你觉得我怎么样？
不行，你又不是有事没人老查我，你是不是想跟我练练？练就行，我觉得你也挺好，是吗？长得好看。哎，琪琪，这是不是我给你买的新衣服呀？对呀。好看不好看呢？好看。那是你也不看谁买的，我男朋友买的。我买的？你是不是要还给我钱的吗？是。香吗？你是不是又用我洗衣粉啊？没用洗衣粉。下回用我洗衣粉还原位啊。旁边这个于子琪，是年轻时候的好啊。哎，这是老狼的初恋，演的是老狼初恋啊。老狼，你有初恋吗？我没有初恋，我的初恋就是我现在的人类。我们俩是大学同学。哎，那你就，哎，那你后悔了吗？我后悔应该是我对他还不够好。哦哟。好男人不会就如此了哈，他前面这半句我在等着呢，我后悔当年，我以为有后半句呢，下手早了。同为鹤字科的师兄弟，张鹤伦2006年加入德云社，2009年正式拜郭德纲为师。从千里迢迢3考德云社的烧烤小哥，到社内公认的能写能说能演的德云全能王，张鹤伦用了14年。师傅郭德纲评价他，走到今天就是因为执着。相比张鹤伦进入德云社的坎坷，郎鹤炎的经历则顺利了许多。从北京工业大学计算机系毕业后，郎鹤炎有一份稳定而且收入也不错的工作，但从小就喜欢曲艺的他，还是放不下自己的相声梦，抱着试试不成功也就不遗憾了的心态，郎鹤炎参加了德云社的考试，在2008年加入德云社，2012年正式拜师，因为偶然的机会与张鹤伦成为了搭档。跟郎鹤炎老师我们是在一个北展后台演完出的时候闲聊天，突然间呢他没有什么合适的搭档，然后我那时候呢刚跟搭档分开，然后他说正好我们两家顺路，他说那我送你回去吧，我说好啊，然后在车上越聊越投机，彼此看彼此顺眼，就这样在一块儿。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张鹤伦和郎鹤炎成为了小白大黄。大黄这个昵称啊，其实是源于这个观众起的这个外号。最早的时候呢，因为大家都知道鹤伦啊肤色比较白，他在家呢小名也叫小白，所以我们有时候习惯了叫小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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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小白呢就叫像是一个狗的名字，后来就说那我叫小白，那你叫什么呀？后有的观众就在台底下说他就叫大黄嘛，所以就这么着就叫起来了。这对师兄弟最搞笑的事情就是都会吐槽对方打呼噜，也不知道两人出差同居的时候，到底是谁不让谁睡觉。他睡觉打呼噜，打呼噜还不是很特别有意思，关键他有时候他卡，你知道吗？我给你学学啊，他比如他睡着觉，因为我们一块儿住同宿舍呀，或者出去跟师傅演出啊，都住一块儿。他睡觉，他有时候睡着睡着他这样，这个时间足能够背一个报菜名，然后咵，他这口气才缓下来，这是最有意思的一件事。有的时候我睡在他边上，我都怕他到时候过去。那你们听听这呼噜声。因为合作的时间长了，小白大黄也是彼此了解。小白是掌握了大黄的表达方式，大黄也会知道小白的节奏，两人是越来越默契。老狼是一个规规矩矩、本本分分，仗义，这点来说，永远对钱这方面不吝啬。我们要聚会，永远第一个回家。他是一个比较顾家的人嘛。我们这一般都跟这儿汤成本大套，疼跟这儿基本上就那么几个字，这是哀海又何别听疼，就这么点词儿。谁呀？说，哎，快问快答啊！说穿什么裤子显年轻？鲜艳的裤子。错。纸尿裤。纸尿。什么植物最老实？松树。错，那是芭蕉。为什么？老实芭蕉。这是基本功嘛，要不咱们这么着吧啊？要不咱们那么着吧？嚯，要不咱们怎么着吧？嘿，
买吧了，卖吧了，不买别办了。豆跟着拿扇子打他们，别停疼，你这有没有这仨字？有，对不对？你看你回忆回忆你挣钱的时候，都是讲理，咱们在这儿。我们确实是按场份拿钱啊。对不对？你每次演这个节目你不挣钱吗？当然挣钱了。所以说呢，那这时哀海又何别听疼。好嘞，好嘞。这点词儿记住了，捧哏11字真言。Listen and gentlemen。谁来上你？您是想说听听男士们是吧 ？Ladies and gentlemen。Listen to me. Say something. What? 最好说 pardon。没想到你也会这种方言。这方方面面这一块。要说别瞧不起这没屁股的臭臭。什么乱七八糟的？我就问您这学问打哪儿来？哎，这乎这还乎整不晓得。不晓得。我就说我不知道。尔等不明白。他开着邻居家的电单车去看德云社，天桥新街口三期湖广会馆他都去过。今晚演出的演员算得上是他最喜欢。他回到家里打电话让我唱叫小帆，他总是